9月14号网易先见发表一篇曝光中共政法系同谋行刺中共领导人的文章，外界猜测领导人可能是习近平。9月16号中共党刊求是罕见提到林彪策划武装政变，分析认为这些信号表明中共内斗的败热化，亦表明二十大前习近平对政法系和军队进行更深度的整肃。网易刊文报道暗杀行动，习近平上台前后其被暗杀的传闻不断。2018年尾盘点，习近平曾经至少10次遭遇暗杀，但这些消息很难得到官方证实。与以往不同，9月14号大陆门户网站网易刊发文章披露了一起未遂的暗杀行动，这篇题为《铁拳砸向利令指挥者》的文章，作者商言老侯引述政府内部的早会通报，指江苏省公安厅刑警总队原总队长罗文俊、伙同他的老乡前重庆公安局长邓辉林以及前华用董事长赖小文一齐无恶不作、闷声发财不讲，居然计划领导人在南京举行纪念活动时不轨，被安全人员阻止了罪恶活动。时事评论员唐靖远分析说，中共主要领导人可能出席的南京纪念活动只有每年12月13号的纪念南京大屠杀公祭，从该公祭2014年首次举行至今，常委特别级别只有习近平曾经在2014年和2017年参加，故此可能被图谋不轨只有习近平。时间应该是2017年，当时罗文俊担任江苏省公安厅刑事警察总队队长兼刑事侦察局局长，南京公祭的场地保安是他一手负责。文章指罗文俊与南京地区主要黑帮敲诈勒索民营企业，获取巨额财富，更离谱的是还威胁中纪委、公安部、国家安全部和军队情报人员人身安全，甚至已经被调查了依然敢于对抗组织，辱骂中央纪委、江苏省纪委、江苏省检察院办案人员，一个退休厅官敢嚣张肆无忌惮到这种程度，这个不是一般人可以想象的。罗文俊现年63岁，自1980年代起就在江苏省公安厅任职，先后出任中共江苏省公安厅刑事警察总队队长、刑事侦察局局长等职，官至厅级，直到2018年7月退休。2020年7月罗文俊被调查，今年3月被开除党籍。与此案相关的重要人物邓辉林在任上落马，2020年6月14号受调查时任重庆市政府副市长、市公安局局长，他在2021年1月22号被捕。9月10号邓辉林受贿案开庭审理，他被指受贿超过4267万人民币，他当庭表示认罪悔罪，该案将择期宣判。邓辉林是继朱明国、王立军、何挺之后重庆市公安局被查的第四名局长。商言老侯在文章中还提到罗文俊的上级中共江苏政法委书记原公安厅长王立波，则在罗文俊出事两个月后投案自首。9月22号王立波被伤害，他被指控对抗审查，为谋求个人职务晋升大搞政治投机，攀附贴靠，生活奢靡腐败，大搞钱色交易、权钱交易，利用职务便利在企业经营、贷款办理、职务调查等方面为他人谋私利，受巨额财物，长期为黑恶势力充当保护伞。王立科曾经长期在辽宁省公安系统任职，2013年调任江苏任省公安厅厅长，2015年任江苏省委政法委书记、公安厅厅长。明慧网报道指王立科因积极迫害法轮功，两次受到迫害法轮功的元凶江泽民接见。江苏省委原常委、政法委原书记王立科9月22号被伤害。
官方通报措辞罕见严厉，引发瞩目。王立科曾被指系薄熙来的余党，网曝王立科主动投案是为保存家人。其妻夏娟任职辽宁警察学院书记，曾与薄熙来、王立军有染。9月22日，中共中纪委通报，江苏省原常委、政法委员书记王立科严重违纪违法，被开除党籍和公职。通报中对王立科的表述极为罕见，指他从未真正树立理念信念，从未对党忠诚老实，是典型的政治上两面人，对党纪国法毫无敬畏之心，严重破坏任职地区政法系统，特别是公安系统的政治生态，影响十分恶劣等。当晚江苏省委书记刘勤俭随即召开会议，指出江苏省委一定深刻吸取教训，举一反三，因为镜监肃清流毒，与习近平为核心的党中央保持高度一致。大外宣多为妄称，王立科虽然属于主动投案，但中纪委给他的判词非常严厉，他可能被重判。王立科为什么主动投案？据 YouTube 注册网友蒋网正爆料，中央纪委副书记、国家监委副主任徐令义要求王立科主动投案，否则满门抄斩。据报王立科的哥哥王立维曾经任职辽宁锦州市副市长，现任政协锦州市第十四届委员会副主席。王立科的妻子夏娟任职辽宁警察学院书记，夏娟特别漂亮，传说她曾经与薄熙来、王立军都有染。王立科落马后，陆媒刊发题为政法委书记投案是一个意味深长的征兆一文，文章说17年前在辽宁锦州，王立科和王立军两个名字好像兄弟的人成了同事，王立军调到锦州担任公安局长，年轻5岁的王立科则成了他的搭档和下属。两年后王立军得到薄熙来提携，远赴重庆担任要职，王立科则在辽宁一地深耕。18大之后从辽宁远调江苏担任省公安厅厅长，后来不断升迁，直至省委常委、政法委书记，用了30年的时间，王立科从一名房管员成为省部级官员，却在一夜之间忽然崩塌。在没有任何预兆的情况下，王立科选择了主动投案。文章说从19大以来，省部级官员主动投案的情况看，多数都是因为特定关系人出了问题，特定关系人在纪律和法律中都有所界定，一是就近亲属，一是就是情人，又或者是存在特殊利益关系的人。去年主动投案的除了王立科外，还有青海省副省长、海西蒙古族藏族自治州委书记、柴达木循环经济试验区党工委书记文国栋、河北省邯郸市委书记高宏志、云南省玉溪市中级法院院长陈昌等。据数据显示，2020年全国共有1.6万人向纪检监察机关主动投案，6.6万人主动向纪检监察机关交代问题。2021年已经有3名中管干部主动投案。8月23日，据中央纪委国家监委网站报道，辽宁省政协原副主席涉行涉嫌严重违纪违法主动投案，目前正接受审查和调查。简历显示，涉行出生于1955年11月，须中人，曾任辽宁省民政厅厅长、丹东市委书记、营口市委书记等职。2011年1月晋升为辽宁省副省长，2016年1月改任辽宁省政协副主席。7月8日晚，中央纪委国家监委网站发布消息，北京师范大学党委原书记刘川生涉嫌严重违纪违法主动投案，目前正在接受审查和调查。简历显示，刘川生今年已经超过70岁，卸任高校党委书记近5年。在此之前，青海省检察院检察长蒙永山在今年6月被通报主动投案，接受审查调查。
此案提到的另一人物赖小文，在今年1月5号被天津市第二中级法院宣判其死刑，1月29号执行。赖小文案的特殊性在于，他是第一个被公布犯有重婚罪的高官，同时亦是习近平反腐以来因经济贪腐而判处死刑的第一人。该文发出后，分析普遍认为赖小文被迅速执行死刑的真正原因，可能就是因为其卷入了谋刺习近平的大案。中共党刊《求是》9月16号在官网发文，罕见提到林彪策划武装政变，文章作者是中共军事科学院军队政治工作研究院，文章焦点是军队指挥权的问题。1971年9月13号发生了震惊中外的913事件，林彪叛徒案多年来内幕成谜，今年应该是事件50周年。时事评论员陈破空表示，中共官媒提到林彪令人吃惊，因为在中共前总书记胡锦涛同埋前总理温家宝执政时期，他们曾经变相含蓄地被林彪平反。该文发表前一日，9月15号习近平前往中共驻陕西部队某基地视察。陈破空表示，习近平考察的是一个泄密军事基地，加上中共西部战区出现异常情况，在几个月内已经三次换司令员。中共官媒在这个时候提出林彪策划武装政变，给人的感觉是军中有政变或者有政变的苗头，军队难以控制。分析认为，商言老侯的文章在度曝光政法系内部的混乱，而求是这篇文章则暗示中共军队内部异动。可以预见未来习近平会针对这两个系统进行进一步深度整肃，中共二十大前会再有巨虎落马。加入荣誉会员，和我们一起守护香港，守护14亿中国人获得真实资讯的权利。